早起时无啥代志，师傅常常会爱去钓鱼，留我踮厝里写学校规定的作业。伊讲册若读无好，袂使做便士。有一日买豆，师傅娘买菜转来，向阳问我阿兰的代志，佮问我感觉伊做人啥款，我起烦恼。虽望我毋是真了解大人的代志，毋过加减嘛知影，有迄代志袂使凊彩讲，得点点。师傅娘也无免跟我讲，入去灶骹炒菜。我心内感觉对伊真歹势，这也是无法度的代志。师傅拢差不多两点半过，才会来戏园，我就先来甲阿兰斗骹手，阮两个配合愈来愈熟手。伊若咧无用别项工课，我就自动替伊顾口。有时啊，头家来问讲阿兰去底，我会找一个理由暗藏。迄天毋知安怎，我顾规部阿兰煞拢无看见人影，一直到第二场要开始啊，才看到伊目眶红红撞来。师傅嘛无意无意，对伊尻川后。落送落送行来，我把利落的票金交予阿兰，就对师傅入去机房。电影开始放新闻片甲见本片的时，师傅讲伊人无啥爽快，叫我替伊讲。迄个片我无熟，师傅讲不要紧，非得是笑话片，照我的感觉讲就好。我还是不敢，拄好头家入来，师傅就家己讲，甲笑话片讲甲真无精神，我看着头家面色臭臭。迄暗，我回去师傅因家，看伊甲师傅娘冤家。当时也是师傅娘去到戏园的头家，讲阿兰未见效，甲阮师傅有暧昧关系。头家才会专工叫因两个去问。师傅讲，伊根本甲阿兰也无安怎，是师傅娘搞妖异，害阿兰擘着歹名声。以后伫过年要怎样做人？师傅娘干呾哭。无应甲一句话，翻灯工就转去外家啊。共迄天，阿兰嘛无来戏园过口，头家讲伊死头路啊，付我五块，叫我先代班，明仔载再阁找一个过口的。我趁这五块银，并无介欢喜，头壳内规个波拢咧烦恼阿兰小姐。过一礼拜，师傅去带因某回来，讲换要去南部的一间戏园上班，无法度带我去，叫我回去好好啊读册。便士这款行业，紧早晚会无时行，亲像我这巧的囡仔，将来一定有出头。了后，我捌过去迄间戏院看电影，过口的换一个小姐唔捌我，买票的还会记得我，讲免买票，叫过口的给我入去。便士讲话老人声老人声，我听到真袂惯势。电影看一半，煞吵讲有人要找我，当时也是阿兰，伊讲有捌我的。看到我入戏园，报伊知的，
伊真思念我。阿兰请我去苹果室食冰，讲伊咧做车长，甲一个司机订婚啊，过三个月就要嫁啊。我一直想要问伊，敢真正有甲阮迄个李建师傅恋爱过？想想咧，煞无想要问。总是亲像车长甲司机、护士甲医生安尼，顾口的甲病书恋爱，嘛是世上的。去年有一摆，阮阿爸听我电台节目了后，甲我讲：“你敢会记你迄个偶像节啊？”伊较早嘛伫电台咧讲过呢。早起时无啥代志，师傅常常会爱去钓鱼，留我踮厝里写学校规定的作业。伊讲册若读无好，袂使做便士。有一日买豆，师傅娘买菜转来，向阳问我阿兰的代志，佮问我感觉伊做人啥款，我起烦恼。虽望我毋是真了解大人的代志。不过加减嘛，知影有些代志未使凊彩讲，就点点。师傅娘也无免跟我讲，入去灶脚炒菜。我心内感觉对伊真歹势，这也是无法度的代志。师傅拢差不多两点半过，才会来戏园。我就先来甲阿兰斗卡手，阮两个配合愈来愈熟手。伊那咧无用别项工课，我就主动替伊顾口。有时啊，头家来问讲阿兰去对，我会找一个理由暗卡。迄天唔知安怎，我顾规波，阿兰煞拢无看见人影。一直到第二场要开始啊，才看到伊目眶红红肿来。师傅嘛无意无意，对伊脚床后落送落送行来。我甲二落的票金交予阿兰，就对师傅入去机房。电影开始放新闻片甲见本片的时，师傅讲伊人无啥爽快，叫我替伊讲。迄个片我无熟，师傅讲不要紧，非得是笑话片，照我的感觉讲就好。我还是唔敢，拄好头家入来，师傅就家己讲，甲笑话片讲甲真无精神。我看到头家面色臭臭。彼暗，我回去师父因家，看伊甲师父娘冤家。当时也是师父娘去到戏院的头家，讲阿兰未见效，甲阮师父有暧昧关系。头家才会专工叫因两个去问。师父讲，伊根本甲阿兰也无安怎，是师父娘搞妖异，
害阿兰擘到歹名声。以后伫过年要怎样做人？师傅娘干呾哭，无应甲一句话。翻灯光就登去外家啊。同迄天，阿兰嘛无来县营过口，头家讲伊死头路啊，付我5元，叫我先代班，明仔载再阁找一个过口的。我趁这5元，并无介欢喜，头壳内规个波拢咧烦恼阿兰小姐。过一礼拜，师傅去带因某回来，讲我要去南部的一间戏园上班，无法度带我去，叫我回去好好啊读册。便输这款行业，紧早晚会无时间，亲像我这巧的囡仔，将来一定有出头。了后，我捌过去迄间戏院看电影，过口的换一个小姐唔捌我，卖票的也会记得我，讲免买票，叫过口的给我入去。便师讲话老人声老人声，我听到真袂惯势。电影看一半，煞吵讲有人要找我，当时也是阿兰，伊讲有捌我的。看到我入戏院，报伊知的，伊真思念我。阿兰请我去苹果室食冰，讲伊咧做车长，甲一个司机订婚啊，过3个月就要嫁。我一直想要问伊，敢真正有甲阮迄个李健师傅恋爱过？想想呢，煞无想要问。总是亲像车长甲司机。护士甲医生安尼，过口的甲病书乱来，嘛是世上的。去年有一摆，阮阿爸听我电台节目了后，甲我讲，你敢会记你迄个乌雄杰啊？伊较早嘛伫电台咧讲过呢。